1993年6月24日，黄家驹在日本参加综艺节目期间发生意外，坠舞台受伤。6天后的30日，终究离开人世，终年31岁。黄家驹的妻人离世，令众多乐迷黯然神伤，怀念不已。昨天是他逝世20周年的纪念日，许多乐迷微博悼念追怀黄家驹在时有 Beyond 的音乐陪伴的日子。一网友更通过微博晒出黄家驹和好友郭富城当年的旧照，以此怀念音乐巨星黄家驹。从照片中可以看出，有一张是郭富城和黄家驹两人的合影，两人均留着当年流行的蘑菇头，做着非常富有喜感的表情动作，很是可爱。而另一张是郭富城和 Beyond 的成员一起的照片，拿着歌单，五人好像在一起唱歌，看上去特别开心和谐。黄家驹生前与郭富城是很好的朋友，据说当年郭富城为了见家驹最后一面，暂时取消了广州演唱会，专程赶回香港送别好友，可见两人的感情深厚。年月把擁有變做失。